感悟其一，作者张九龄。孤鸿海上来，知鸿不甘顾。赤见双翠鸟，早在三株树。皎皎定木颠，得无金圆躯。美福还人子，歌名百姓有。金吾又明明，一者何所慕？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